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韩。今天还没有拍视频啊，先准备拍一个，等下去做灰指甲的视频。上次好多网友问我的灰指甲好了没有，在哪里做的？我的灰指甲是在那个洗脚店做的呀。还没有完全好。上次15天以前，2个星期以前已经搞得差不多了。它小的那种指甲的话已经脱掉了，但是大的指甲呢还没有完全好，因为它大指甲那个人说太大了，然后又生嘛，然后的话就是没那么好搞，他说可能还要一段时间才能把它弄好。那给你们看看，这是昨天把它修的，昨天修了，我说有点痛，他就没给我上药，他说让我今天再过去上药，让他缓一下。你看这个是之前掉了的，已经好了差不多了。你看这些，这个是好的，好多个。的话我还以为是干嘛了，然后我就经常穿拖鞋嘛，我那个朋友他就看到了，他就跟我说，他说你这个指甲的话是灰指甲，你要及早去治疗，要不然的话后面会影响很多东西，他说有可能会影响那个妇科病啊什么的。然后我当时又搜了一下网上那个说法，吓得我。不过当时的话还是没有下定决心去做，因为我还在犹豫要去医院做呢还是去那个洗脚店做。后面呢看到那个洗脚店在开业嘛，然后就他就说有活动，去洗了个脚。洗脚的时候那个人就说他那里做的话就没那么痛，去医院做的话呢要把它整个拔掉，他说的有点怕，然后我就在那个洗脚店那里做了。在这个洗脚店里面做的话，它是也是有点痛的，不过呢它不是特别特别痛。我之前有一次很痛，是因为它给我削太薄了，然后呢当天又给我上药，所以就导致我的脚走路都很痛。今天穿的这个是裙子，去那里修脚的话有点不太方便，把衣服换了，换个裤子再去。好多朋友说看我头发都没有梳，其实都有梳的，只是小朋友带小朋友嘛，小朋友乱动啊干嘛捣乱啊就又乱了，反正扎起来好看一点。我发现我这手开始过敏了，起这个疹子这种。之前有网友说过吃这个赛制可能会过敏，还真的是过敏了。对，齐全准备出发去上药。帮我换下药可以吗？好，坐，先坐一下。消到的地方也要敷药吗？对，甲床是有点坏的嘛。那我过几天回去，那你们是给那个胶布给我自己包吗？可以啊。这种修好还要上药吗？不用，后面都不用上药就可以了。对，只要这两个到时间好的快一点的话，它就不影响，就不会再上。哦，如果这两个大拇指好的慢的情况下，到最后一次药还要给它再封一次，但是不修。哦，只用封包一次，以防它复发、这个。对，就互相染到。咦？哎，他们回来了。咦，你们都回来了，我还以为你们还要一会儿嘞。你在看什么呀？我看你今天的视频啊。啊。我这个脚已经弄好了，他说到时候还得去换药。还没好，搞这么多次啊？对呀，他说因为我中间断了十天，然后就又得重新开始。刚才我问了那个师傅，他说如果连着做的话封顶4次就可以做好了，但是我上次的话确实是有好了好几个，但是呢他说就是让我隔15天过来复查，就是看一下什么情况，结果我这次去他又说要得重新开始那个大拇指。豆豆，刚刚爸爸带你们去哪里玩了？篮球场。篮球场啊，去玩什么了呀？去玩了跑步啊。去玩了玩丢挡篮球场。今天视频就拍这里了，下次见。